中国味道匠心酿造。本节目由400年正宗中国味海天独家冠名播出。尝美味享优惠，封神餐厅订得到。本节目由让你顿顿都封神的美团团购联合赞助播出。小象超市30分钟快送超市，感谢节目官方食材供应商小象超市赞助播出。一饭封神尝百味，一杯宫酪品匠心。本节目由一口爱上中国味的宫酪酸奶赞助播出。好水煲好汤，好水煮好饭。本节目由每一滴都有源头的农夫山泉赞助播出。Como 管家厨神到家。本节目由一句话就能轻松做好菜的 Como 全屋智能赞助播出。一饭封神更懂美味，麦麸迪解码天性更懂犬猫。本节目由麦麸迪指定赞助播出。卫龙高鲜牛肝菌魔芋爽，鲜香爽。本节目由卫龙魔芋爽赞助播出。中国味道匠心酿造，本节目由400年正宗中国味海天独家冠名播出。尝美味享优惠，封神餐厅订得到。本节目由让你顿顿都封神的美团团购联合赞助播出。新鲜食材天天有，30分钟就到手。感谢节目官方食材供应商小象超市赞助播出。一饭封神尝百味，一杯宫酪品匠心。本节目由一口爱上中国味的宫酪酸奶特约赞助播出。好水煲好汤，好水煮好饭。本节目由每一滴都有源头的农夫山泉赞助播出。本局比赛是大小厨2对2对决战。I think that's the perfect dish. We are stronger. 我觉得这个真的输不了。晋级者是大厨组张文文 Eric Watty。我虽然是个小厨，但我们既有传承，我们有创新。但是有些人呢，他永远是要吃这样的宫保鸡丁。投票结果是2比1。传统与创新的对决。2对2大小厨对决，宫保鸡丁组获得票数更多的是大厨阵营邓华东、黄慧明。恭喜！大厨阵营邓华东、黄慧明。但好在也有一票认可他们的味型。我选的是小厨，大厨的宫保鸡丁没有任何毛病，绝对是我吃过非常好的一个宫保鸡丁。但是我选的是小厨，我觉得它更加有创意，用宫保鸡丁用一些海鲜来做，然后2个不同的味型。传统的宫保鸡丁有这个创意，我觉得很难得。我说呢，大厨这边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好吃的宫保鸡丁。小区这边呢，可能对我来说，我没有找到宫保鸡丁应该有的灵魂。可能最大问题是，他选择了2个酱汁，吃下去的感觉就是太浓郁了，可能的 balance 不够。我这边是选择了大厨，像这些的粉状，如果在打的时候打得不够细，其实我吃到一半呢，我舌头上全部都是这个粉末的一个就是粗糙感。谢谢。我已经尽力了，就是从没有吃过宫保鸡丁，到把宫保鸡丁已经炒出来了。我觉得这场其实我也是做得蛮开心的。今天我输了，但是我还是愿意继续学习。今天我呢，用宫保鸡丁完整的呈现了川菜的烹制方法，更多的让我们的川菜这种味型、这种烹制方法流传出来，让中国人、让大家都能吃到好吃的宫保鸡丁。挑选食材，我们都会追问源头：菜从哪里来？米从哪里来？水从哪里来？同样重要。水的不同直接影响食材的味道。用有源头的水煲汤，汤味更鲜；用有源头的水煮饭，
米饭更香。好水煲好汤，好水煮好饭。推荐你用农夫山泉煮饭煲汤，真的不一样。压力给到第3组了，大叔前面2组都晋级。西红柿鸡蛋我最期待了，这西红柿炒蛋绝对是最难的。对，最期待的就是这个。每个人心目当中都有属于自己的一个版本，谁都不服谁。虽然我吃过很好吃的鸡蛋番茄，但是对我来说，鸡蛋番茄还是很难做的1+1等于3的版本。期待一下后来熊猫他们怎么样。因为我是刚刚升到大厨嘛，所以大厨组队的时候，其实我是说真的就是有点紧张的。所以跟张家玉师傅组队之后，我还是有点不知道能不能合作好。因为他其实还蛮有名的嘛，我会在就社交媒体 Instagram 上面经常刷到他，感觉他不太好相处，就是拽拽的，有点凶。也没有啦，其实我挺好玩，我觉得我自己。曹四全、蔡世伟。幾好喎咁樣，我哋俾心啦不如。張家玉、歐浩然。结果张师傅一来就一直在开玩笑，一直在跟我说笑，然后就很好玩，真的很好玩。然后慢慢就放松了。想挑战他们的小厨，请出列。没人了，没人了吧？回去吧。我们都不想来。一个熊。自動晉級啦，咁樣自動晉級吧。自動晉級咯。沒有人選擇2位，則有2位指定對手。要麼你挑吧，其實對我來說有分別嗎？因為他之前在小廚陣型待過嘛，所以他肯定對他們比較熟悉一點點，就是說我聽他的就。明白。那師傅既然這麼說，我們選擇00後新廚那一組吧。我的性格就是我希望我選的對手是強的。來吧，來吧，來吧。因為00後新廚他25歲就得到了1星米其林的一個榮譽，包括平恩先生他也是作為一個主廚管理自己的餐廳，在我心裡肯定是非常的有挑戰性。哪個？如果你問我們這邊挑紅吧。OK， 那就挑紅吧。紅吧，乾脆利落，簡單，快。哇！西紅柿雞蛋，100個人心目當中有100個西紅柿炒雞蛋，沒有哪一個的版本說的是對的。那成衣可以炸，可以怎麼樣定型都可以，風乾也行。有趣，好玩好玩好玩。我非常愛吃這個菜。我們香港這一塊永遠都是酸跟甜，但是我第一次對這個菜有不同的認知，就是我在北京工作的時候了。哦，原來西紅柿炒雞蛋是鹹的，是，甚至乎有些地方還會可能加點花椒油，開胃一下。這個是南北的文化差異吧。其實我覺得西紅柿雞蛋這道菜，除了它本身西紅柿和雞蛋之外，就都可以動。OK， 我們現在想法就是頭盤、主菜跟甜品。我覺得這次跟他合作，就好比我以前做一些 4 hand、6 hand 的活動一樣。我不希望你做一個，我做一個，這樣拼出來很沒意思的是。我們想把西紅柿雞蛋分成3個部分吧。他負責頭盤，番茄做主角，雞蛋做配角，我們稱之為獨奏。中間主菜是我們一塊做的，我們番茄跟蛋的比例是一般一般，我們只有合奏。最後甜品是我負責，蛋的比例會比較重一點點，也是我的獨奏了。頭盤你什麼想法現在？頭盤我其實想說做冷的會比較好。歐師傅在他之前帶廚的預組間的時候，我們所有人都覺得他的水平是最好的幾個來的是。第一個想法嘛，是做個 milfoil，然後可能有一層是番茄，另外一層可以想一下，可能青蔥的話，我就用青蔥和雞蛋做一個醬汁。可以是泡沫型，可以是一個擠出來的，像甜品一樣。它在很短的時間以內就可以有很多不同的想法。其實我是撿那個便宜了，這。其實你要不要試一下這個加上去的味道，點一點點試。回去以後了也走運嘛，大家工作跟住的地方也相對比較近，我們就可能每天抽點時間見面嘛。
也没多少了。我们在香港待了10天，见了8天而已，也不多也不多。今天来处长餐厅来讨论一下那个西红柿炒蛋，然后顺便带大家看一下他那个秘密基地，看一下，哇！熟悉之后，慢慢就觉得张师傅真的蛮有意思的，应有尽有。虽然我比他大很多，但是内在年纪比较小吧，还是跟他合作沟通一点问题都没有。再到后面就觉得张师傅真的非常有能力，非常的有条理。他会在我们沟通的过程中把流程做成表，从来没试过这么有准备吧。我对张师傅100%的信任。这个比赛，我不管对面是谁也好，我设计的菜肯定好吃，不可能不好吃的。因为这个西红柿鸡蛋这个东西题比较窄，因为我们是跟2个大厨去比，我觉得我们需要去把一些东西做的要更复杂，味道更有深度。我觉得热的真的是可以做一个正儿八经的西红柿炒鸡蛋，就是很中餐的一个西红柿炒鸡蛋。对，所以我们在第一次我们讨论就已经想好了，我们要做一个小的套餐，番茄炒蛋和甜品。虽然他们很厉害，但是我觉得我跟平衡先生都要加油，我相信我自己可以的。我们会先做我们2人的合作部分，也就是最重要的主菜。这个主菜呢，一共包含3个部分，下面是一个鸡蛋舒芙蕾，中间是一个西红柿酱汁，然后上面是一个龙虾蛋卷。我负责舒芙蕾的部分。它是用蛋面用水煮给它加温啊？那什么意思呢？打一个半熟蛋。它其实就是一个我们说的沙巴用蛋黄加黄油，隔水低温加热，让黄油和蛋液完全融合，激发出蛋香。这个过程我是纯手打，只有手打蛋糊乳化才更充分。与此同时，打发蛋白备用，因为这个舒芙蕾需要打的时间有点久，所以酱汁和龙虾卷的部分就由张师傅负责。这个主菜的酱汁，我是用牛油和在地番茄去炒的，牛油会中和番茄的酸味，增添奶香。调味后再加入糖醋，吃起来是最传统的西红柿的味道。放凉。係咪酸啲啊？我覺得唔爽。OK 啊。講，但好似要鹹啲咯。打发好的蛋黄和蛋白，把它们混合搅拌，然后就可以拿去蒸了。蘇菲已入爐啊！非常好啊！好了，等你好耐了，朋友。哦，有龙虾，红龙啊！这个龙虾卷我们选用的是南澳龙虾。先把龙虾开半曲后，用些葱花、香菜跟芹菜把它腌制一下，然后加一点水燕进去，增加口感。番茄粉在哪里啊？再勁多少少。整咗少少，你冇平時多而家你做，我平時俾3個㗎你。好了，然後你再加住㗎嘛會。係。那龍蝦應該就取點肉，去跟西紅柿雞蛋做結合。腌制龙虾的同时，我们去煎一个用来包虾肉的蛋皮。我啲嘢備好就隨時包得噶咯喎，我基本上我整晒嗰啲嘢。好，咁快？呢個包之前再整一下先。卷龙虾我会完全交给欧师傅来做，因为我觉得他做的比我好。他做东西很有条理。龙虾卷我们会给它裹上一层猪网油，这样后面去炸的时候它不会散，且吃起来更多汁更香。卷好的龙虾卷我们先收起来，最后再去炸，保证它酥脆的口感。
蒸好的舒芙蕾，我们先给它先放冰箱，冷藏定型。小雨，哎，这边咋样了？出具雏形了吗？因为平安先生他的中餐底子可能会比我更好一点，所以说我会让他去主做，后面呢我会去做甜品，像西红柿炒蛋。往往这种过于家常、过于简单的菜来说是最难的，因为就每一个人的心中都是不一样的味道。那我们怎么样去把它做得到最好？所以不要为了创新而创新，我们希望更多的是保留传统。我觉得西红柿鸡蛋最重要的是番茄酱汁的味道。我买了市面上所有能买到的番茄，经过了10几次的尝试，最终挑选了这3种番茄。首先，这个红色的番茄它有很浓的番茄味，但其实它有点酸。那么我们会选择一点比较甜的翠绿番茄去平衡它那个酸度。那么还有黄色呢，会提供一点点类似于水果的那种味道，我觉得很好。我是用制作意大利面酱的方式来制作这个番茄酱汁。这个番茄汁最难的就是把握味道的平衡，因为其实每一天来的番茄味道多多少少会有点差别，包括它的成熟度，今天买的、明天买的可能还不太一样。那么就是要尝一下，然后按照一定固定的比例再去调试一下味道。我做的这道菜相比于家常西红柿炒鸡蛋，它的不同点在于，普通家庭来说不会去熬一个酱去把它熬那么久，但是我会把这个番茄酱汁熬煮至少1个小时，因为熬煮的时候酱汁不断的浓缩，这个酱汁的番茄味会非常浓厚。再来一点点盐。现在状态怎么样 ？OK 的 ，OK。我负责的是套餐中的甜品，我需要先准备一个香草冰淇淋作为甜品的配料，因为这个香草它很清爽，能丰富番茄的水果味。甜品里面的番茄的话，我会做一个番茄沙拉，搭配了一点百香果汁和橙汁，增加了水果的复合风味。鸡蛋呢，我选择了用蛋黄制作一份蛋奶酱，这样蛋香和奶香的结合，搭配番茄的水果味是很和谐的。我会加热到85度，让酱变得更加浓稠，口感更好。他们说是冷菜吗？冷菜有冷有热，冷的放进去了，那是热的。哦，杜师傅，哎，这边怎么样？他刚还弄了几块蛋卷。接下来是我们的独奏部分，我负责头盘，是一个西红柿的拿破仑，需要准备很多东西。哦，那是小番茄。小番茄我会先给它泡话梅水去抽真空，抽到味道进去之后，放烤箱去烤，这样它会有爆汁的口感。然后有越南迷惘春卷，需要把它炸脆之后，再撒上番茄粉，起到一个拿破仑酥皮的效果。再准备一些炸蒜片和炸罗勒。酱汁我准备了2种，有一个香蒜番茄的蛋黄酱和一个香葱油的蛋白酱，然后还会有一个用番茄醋和番茄粉做的奶油。这道菜的核心元素就是番茄。塔塔，他做的是那啥拿破仑，你要怎么整啊？我的独奏是一个甜品，制作蛋挞。欧师傅给我出个主意，在蛋挞里面加一个超浓缩的番茄糖浆，再盖上鸡蛋液去烤。这样烤完的蛋挞一口咬下去的时候，那个番茄一瞬间在你口腔都爆发出来了。我们先烤2个试试。番茄蛋挞，这个是 OK 的。40分钟了。我要做鸟巢了，我用蛋清做了个面糊，把它制作成鸟巢的形状。这个鸟巢是我甜品的外壳。鸟巢这个东西是需要一定的手法跟一定的精细活，而且一定的速度。他们在烤什么？
脆片吗？应该是用来做个什么形状的？这个脆片我在比赛前我试过好几次，就是一定要控制好薄厚度均匀。OK， 翻车了，为什么呢？这边太薄了。同时手法也很重要，要在冷却前给它塑形。要拿哪个？脆片我先拿，正好我要去补这样。帮我把铲子洗一下，冲一下，谢谢你。哪个铲子？小铲子，小铲子。小刮板是吧？对。因为我的菜其实工序比较简单，但是甜品那部分工序比较多，比较复杂。这是我的队友，那么理所应当的要互帮互助。番茄有帮我切吗？够了吧？应该。不够再切一点。够了，10分够了。同时做4个鸟巢，对我来说确实有点挑战，因为我要一边把控烤箱的时间，一边把控面糊的薄厚，就会有点手忙脚乱。还有什么样的？帮我打一下鸡蛋吧。OK。我们有比较完善的互帮互助的一个机制，在过程中还是相对比较顺利的。这边蛋挞要出炉了，2分鐘喎，唔夠力。沒熟嗎？我加多2分，唔開門。蛋挞它比我预计的烘烤时间久，因为我们正常来说，我们是烤6分钟，然后把那个烤炉门打开，然后让它焖在里面2分钟，把它给焖熟。而家我3門熬1分鐘，但是我们今天试的时候，我发现是不够时间的，它里面的蛋还是很深。煎肠的烤炉吧，不是我们平常用的，是我们必须时不时地看它的状态。點啊？咁樣攞住用啲，我唔得嘅。頂咯，你練一下，你有時鬆咗少少，跟住。哦 ，nice。哦，水 ，cheers。哎呦，他俩尝起来了，烫到了。同埋都係搽翻佢，我冇搽開其實。之後咧，開工啦我先。想將它2個都該出了。差不多了。酥有了，主菜有了，下来还有一个甜点也有，有甜品啊。去看一下那边吧。看一看。咱们已经在装盘了吗？差不多了，在等。我们的计划是比大厨早一步按铃，因为我们有甜品嘛，甜品里面有冰淇淋的话，我就需要确保在冰淇淋化掉之前，评委先品尝。如果早一步按铃，在评审的时候可以让评委老师先品尝我们的菜品。我感觉现在还是，哎呀，还剩多少分钟？啊？19分钟 ，OK。我感觉可能要过夜蛋，完全动不起来在那边。这个吗？对。拿给我。我要炒鸡蛋了。你先做，你先做。我自己比较好奇，他们怎么提升鸡蛋跟那个番茄的互动。我会先把番茄酱汁打到绵密的程度，然后把番茄汁加到鸡蛋液里，这样滑出来的鸡蛋吃到嘴里面会有很浓郁的番茄的味道。西红柿鸡蛋组还有10分钟。最后10分钟，我们基本上是烤蛋挞、炸那个龙沙。与此同时，热酱汁。欧师傅去组装他的头盘。OK， 小心。两边都差不多了，
小厨那边看着也要装盘了。对了，你也摆吧。OK， 那我开始了。我选择了五常大米来搭配，因为西红柿鸡蛋是一个很传统的下饭菜。最后装盘，我撒了一些自制的番茄粉，让这道菜从上到下都充满了番茄的香味。这小厨有机会，番茄炒蛋。最后就是甜品的组装，我用番茄沙拉做底，中间铺上香草冰淇淋，上面是淡奶酱，最后在顶上撒了一些脆米，丰富口感，又撒了一点自制番茄粉，增加一点番茄香味。你好了，我就直接按铃，你跟我说。好了 ，OK， 可以了，按铃。好，上，搞得我好紧张啊！听到这个，说实话就有点着急。这个拿破仑还是比较费时间的。你说服你搞了没有？没看。看时间，说服你搞了。我觉得我们有加速了哈，还有5分钟。还有7分钟。切好块的舒芙蕾需要把它重新放入蒸烤箱加热，让它回温变蓬松。得我等你梳芙蕾，你梳芙蕾唔到，乜都做唔到。现在是单下有点危险了。为什么？怎么了？3分钟啊嘛，现在还等2分钟啊，刚刚好时间，多1分钟都没有啊，兄弟。因为蛋挞我们调的时间还没来得及试一下，说实话有点担心。但是我们也没时间了。然后正常烤蛋挞是需要先晾1分钟去分离模具，我基本上是硬生生把它给弄出来的。呼呼，好，我話同你頭先一嘢落個推熱咁簡單。Oh my god！ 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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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2组都很强。这小厨有机会，他那个特别还原，番茄炒蛋很接近我们记忆中的经典那个味道。彦斌啊，你看他这个经典菜做了，看着很厉害。要是你做，你有信心打败他吗？我觉得这道菜已经是经典中的经典了，所以说我不希望说做太多一个创意，我希望说做一些微调整、微创新。他已经摩拳擦掌了。这家餐厅你去吃过吗？你觉得彦斌能不能赢？去过，之前托朋友才订到位置，他跟彦斌的风格不一样了。你去过，为什么不带我？我自己可不好定啊。你为什么能不带我？Let me go, let me go。没事，蛋总，我带你去。他家可火了，你确定订得到吗？看，用美团团购，热门餐厅订得到，我也来试一下，好吧？我看一下啊。哎，还真可以哦，这包间的环境还不错。订好了，蛋总。这是啊，把我商务也抢了啊！行，彦斌，屏幕前的观众朋友们，看商务能学到真东西。咱以后想吃热门餐厅不求人，用美团团购就能订，记住了啊！我最期待是这道菜，我也是啊，因为最难是这道菜吧。去年总决赛吃过这么多这么棒的番茄炒蛋，李芷安师傅的那个蟹壳里面的那个番茄炒蛋，然后去鱼不是做了一个包包一样的，最后的那个，这好真是对啊。
不行，一波。我觉得今年他们在器皿上就花了很多的心思。哦 ，OK。请评委品尝鲜暗林的菜品。番茄炒蛋搞成这样，明年就给他们20分钟。甜品做得特别好，口感啊，应该有脆的，应该有奶油的，应该有鲜的，应该有滑的，全都有了。我看见霆锋老师吃那个西红柿鸡蛋饭嘛，吃了好几口，你有点紧张了，自己的东西能不能去压过对手呢？请各位评委进行投票。投票结束。Hello， 老师好。老师好。老师好。现在宣布西红柿鸡蛋的对决结果。看他们俩结果怎么样？小厨赢了。我觉得熊猫应该没有问题。投票结果是3-0。3-0。碾压式啊！来吧，3-0啊！那肯定是大厨。获得票数更多的一组选手是小厨啊，这次一定要进一个。你是小厨吧？大厨的，这绝对的。大厨阵营：张家玉、欧浩然。哎呀，3-0啊！哎呀，小厨太惨了。我们一起打包吧，帮我们打包走吧。好惨啊！他们俩功力是很深哈。这3-0没想到。心情会有点失落，但你要问我后悔吗？其实也不后悔，因为这个就是我们想呈现出来的东西。虽然很遗憾，但是接受现实。大厨这边真的太强了。没有。你保留住传统的灵魂，但是你创新的一个蛋的一个口感，是我特别喜欢这个。小厨这边呢，问题在你番茄和番茄酱分离了，你煮的番茄有一点点脆的。最好的番茄炒蛋是一种统一的。哎呀，我补一句，我觉得你俩
很优秀了，对手太强大了，所以这2个是很讨厌的。主要是那时候没得选了。没有。大厨这边实在是太有经验，太强了。我们经常说创新，但是创新不忘本，而你们创新的这个点子刚好就是非常高级。这个虾的这个底味儿是让一个这么家常的一个这么朴素的一道菜可以把它拔高，我觉得是非常非常聪明的一件事情。哦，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那给您说新厨挺可惜的，年轻厨师很有想法。来吧，放这吧。其实我们做的这行，像我这种年轻人，可能每天都是4、5个小时在一线，每天赚不了多少钱，然后也在纯为爱发电。你的刀全部寄去那边了吗？没有，在我的行李箱里一直没拿出来。哦，我生活是真的了，真的。因为我觉得，真的是没有太多精力去，真的，就应付一件事情已经很耗精力了。经常被我女朋友骂。啊，你还有女朋友啊？我还你都结婚有小孩，我还不能有女朋友吗？就是做我们这种厨房，太要花太多时间在做菜或者做这件事情上面。我们餐厅其实负担不起我的高工资，我1年可能也就攒钱去其他好一点的餐厅吃个2、3回，对，去长见识。但短期的一些高工资好，一些福利待遇好，一些诱惑也好，可能不是我现在想要的。我只希望自己能一步一步的去成长，这是我能坚持的一件事情。熊猫，哎呦，恭喜！辛苦！你先。熊猫才是逆风翻盘的一个版本。谢谢。1、2、3。我觉得今天大家的表现都非常不错，充分表现了自己的厨艺水平。看来今年大家的餐厅有更活、更难定了。哇，3-0，大厨3连胜了，小厨有点压力了。小厨啊，这次一定要进一个。麻婆豆腐有几个要素，麻辣香酥烫。我觉得做麻婆豆腐最主要的还是源头的食材，所以我从麻婆豆腐食材的源头下手。我跑到贵州找辣椒，又到四川和陕西去找花椒。最后跑到郫县去找豆瓣酱，最后我带了3种花椒，用了不同年份的豆瓣酱调和口感，再加牛骨汤炒好的豆腐和我家乡云南的乳牛杆菌炒了啊，我放进去了啊，还有来自除草家乡的河豚白子，以此诠释麻婆豆腐这道菜的滑嫩质感。麻婆豆腐代表着烫，它一定是热的，那反向去解析它，我想到就是冷。我就想到了麻婆豆腐应该去配一个冰粉，我去解一下的辣。而且麻婆豆腐一般要配米饭，但是我们没有配无常大米，因为我是做西厨的，我想做一个烩饭。我对我们的菜是很有信心去战胜他们的。来，我扔过来，你把它接住啊！哦，帅呆了！那我觉得就是我们组了队，我们是一个团队，让我们达到共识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而且我们还请教了邓师傅。10000遍不离其宗。首先是把钠、碳、鲜，因为麻婆豆腐的要素里有一个鲜嘛，所以除了嫩豆腐，我们还用家里面的回鱼去做了一个鱼豆腐，突出麻婆豆腐的鲜。对于辣这个要素，我们用了一个闽北的辣高汤，烧制当中先加入豆腐和牛头方，最后再加入鱼豆腐，这样鱼豆腐才不会老。出锅我会撒一些张荣从他老家找来的花椒粉，然后我们把豆渣做成一个豆酥，我会来炸这个豆酥。那这种没炸透啊，豆还有啊，再多一点，我打一点来，重新打一个。
我觉得这个对于我的日常工作来说，这是一个很常见的事情，其实并没有影响到我，我还是正常的去操作完整个流程。就是我觉得这一局我们肯定是稳操胜算的。下面对决的是西湖醋鱼组。我们当时拿到西湖醋鱼的时候，实际我大脑突然有那么3-4秒是一片空白。哇，这个很难。拿到这个题目还是压力挺大的。这个西湖醋鱼就是一个热门话题，因为大家都在说西湖醋鱼只是徒有虚名，不好吃嘛。很多人好像都对这个菜品不是觉得很美味的东西。这个是一道非常难做，但是很容易出彩的菜。我们决定做2种温度和2种呈现方式的鱼。冷刺的鱼冻，我们想展现鱼肉的细腻甜美。用冷吃的醋1比1兑入6月黄的蟹汤和丝好的鱼肉混合，冷藏成鱼冻。热刺的醋鱼卷，我们用没有刺的大肉部分斜刀改成好看的蝴蝶片，再包住鱼蓉做成鱼卷，搭配了传统醋鱼汁，让食客在感受传统的同时，也能体会到食材的新意。西湖醋鱼，我们是用现代手法来重构经典老菜，做2种口味的西湖醋鱼，一种是在传统酱汁酸甜口的基础上，加入了蒜末和自制辣椒油，增加酱汁的口感层次。另一种做了一个创新的口味，巧克力风味，用鱼露、木姜子油与巧克力混搭，形成浓醇微甜的独特风味。再用不同做法烹制2种鱼肉，搭配2种酱汁，创造西湖醋鱼的一个新的经典。现在宣布麻婆豆腐对决结果。哎，快一点了，好紧张啊！投票结果是3比0，获得票数更多的是大厨组杜国金、张龙。可以啊，他这个厉害，这一场打得厉害。小队长应该是赢的，我觉得他肯定赢的，他如果输了，其他人就没了。小厨这边呢，我觉得可能你的麻婆豆腐这的麻可能有一点多了。这个冰粉真的很好吃，对，冰粉很好吃的。如果你就拿这道冰粉就把他们干掉，谢谢。又是大厨，哎，小厨太惨了。下一局绝对小厨赢。获得票数更多的是大厨阵营苏华、王刚。谢谢。又大厨。我选大厨这边，其实第一口我就感觉这是功力很深的厨师做出来，因为这个酱汁超级平衡，鱼的做的熟度是刚刚好。耶！西湖醋鱼一定要做好去腥，我用的是3年陈的海天花雕酒，酒精度有16度，酒香味特别的醇厚。非常适合腌制、焖炖留香，以及煸炒临锅边增香，能把鱼肉的腥味彻底带走，还能把酒香融入到肉里面去，香味是从里到外透出来的。想做出正宗的中国味儿，还是用地道的老办法，这样才能把经典的香和润做到位。现在大厨已经进了10个人了。我觉得小厨会团面，这个也太碾压了吧！太刺激了，很少呗，这样那么高啊！完了，咱们这边一个都没上去，怎么能一组都没赢呀？没想到差距会这么大，士气都没有。在前面看见那么多大厨都晋级了，谢。耶！我觉得我们是不是要冷了？没人能够晋级了。港厨，你是潜力股，必胜！加油，必胜！听到大家为我加油，我觉得我们要为我们的小厨争一口气，赢多少分没有关系，能赢就好了。我看小厨还是有点危险哦。
Evan 其实很厉害，在香港基本上那些高级大餐馆全部都是老外，他是差不多唯一一个华人主厨。有很多空间做个人的版本啊。我觉得狮子头其实是一个不同地方都有自己风格的菜。最常见的做法是红烧和清汤，不同方法没有说是对还是不对，但是最紧要就是吃下去那个口感跟味道。吃狮子头应该是松松的，有肉汁啊，不柴啊，这个是狮子头一个很标准的答案。在我的了解，狮子头它是一个肉丸呢，比较大，肉质是最特别，所以我觉得保留跟尊重的传统经典菜是最重要的部分。这个变化可以好大。我们觉得经典菜没有什么东西是不能改变，既然我们已经走到这里了，对吧？总需要有些人去对它做点什么，把这个舒适圈给打破。这次比赛我们一定会赢的，放心吧。我觉得他们都是有实力的，但是我们有信心。我们今天做了2个狮子头，一个是苏格兰炸弹的狮子头，这个是我负责做的，因为我以前很喜欢吃那个 Scotch egg， 那个也是一个肉丸，里面有一个鸡蛋嘛，所以那个就突然我们有一个想法，就是把那个狮子头变为一个苏格兰炸弹。另外一个是新加坡的肉骨茶的狮子头，这个是刘师傅负责的。我来自新加坡，我对于猪肉的最 ideal 的 memory 就是肉骨茶，所以我一听到狮子头，我想都不用想，就肉骨茶来到我的头脑里面。肉骨茶其实有2种，我在做的是潮州风味，加入排骨、大蒜、白胡椒，一直小火炖煮。哇，那肉骨茶就很有意思喽。我负责狮子头的基本的肉那部分。之所以沿用猪肉呢，是因为我觉得一个经典菜可以改，可以创新，但是吃下去那一刻，必须要让它想起那个经典菜的点，那一定是那个经典菜的，我觉得最精的部分。所以我们觉得狮子头的猪肉是它的最精的部分，那部分我们不会改。I need the scale. Can I borrow the scale? Yeah, take the scale. 其实肉的部分，我们需要一个7:3的比例，3成的肥猪肉，然后7成的瘦肉。肉必须手切处理，用手去 chopping， 因为这样才可以时刻掌握肉的状态。他们也在做那个猪肉的，一样的。当我们拿到狮子头这个考题之后，其实我们的思路就很明确了。狮子头，我们做狮子头，做不同吃法。因为我跟追厨都是广东人，在香港长大，所以我们构思狮子头的时候，我就觉得可以用粤菜的风味去解构这个菜。确定好方向以后，我们就回自己的地方各自研究菜品。但是追厨他刚开始就是只有理论，还有 AI to pen， 他很创新，有很多大胆的想法。但是我觉得做菜里不能够只有理论。你要把它呈现做出来，你才知道你的理论是不是可以成功成辣的。所以我不单去做，想把东西做得最好，但是很好，就是
我们两个都是为尊重对方，互相可以接纳对方的东西，所以最后我们决定做2个不同的版本，一个是清汤，一个是炸的狮子头。那个是梅花肉吗？对，但2种不一样的猪。哦，可以哦。猪肉我们花了一点小心思进去，我们一共有2种猪肉。第一种是金华的双头乌，它的肉质鲜嫩不柴，脂肪如雪花分布，用在煮的狮子头里可以激发它独特的清香。第2种呢，我们是用了宁乡花猪，因为宁乡花猪呢脂肪的含量会比较多一点，我们用在炸狮子头里，它的脂肪会被高温激发出来，达到一个外酥里嫩的口感。刀工不错，很均匀，它切的。狮子头我觉得最重心就是一个刀工，一般是要先切成薄片，再切成细丝，最后切成那个石榴粒大小的一个肉粒。这个过程在淮扬菜里面叫细切。狮子头以前叫做葵花斩肉或者葵花肉丸，就是它的切法要切的颗粒比较大一点，这是更能保持狮子头最后我们的成品会松而不散。这一厨啊，注意那个肥瘦的比例哦。放心。狮子头这道菜里面呢，肥瘦比例是一个至关重要的点，所以2道菜调了不同的比例。我们在清汤里面的比例，瘦肉是7分，肥肉3分。这个比例可以保证狮子头在煮的时候不易散架，让口感紧实有嚼劲。酥炸的那部分，瘦肉是6分，肥肉是4分。多一点肥肉可以让狮子头口感更加细腻多汁。它比例控制得非常精准。这厨去测2个狮子头的猪肉，我就去把那些狮子头的辅料去准备给他。2个狮子头里面呢，我们都有配不同的蔬菜。在清汤的部分，我们配了春笋增加口感。炸的狮子头因为比较油腻，所以我们加入更多蔬菜综合。我们放了冬菇、莲藕、马蹄，我们还加入一个特别的配菜——梅山神芋，非常传统的广式的一个调料。炒熟后的咸鱼丁，咸香浓郁，可以中和猪肉的油腻感。哦呦，好香哦 ！Let's do it。所有配菜处理好以后，我们就把配菜和肉一起放入搅拌机面去慢速搅拌。这个过程是为了让肉粒之间产生微妙粘连，方便后续狮子头成型。现在看2边步骤都很像啊，2边都是西餐嘛，说实话，大家理解都应该差不多的。Maybe I chop a little bit more later. It's still very watery. Huh? Still very watery. It's not like the normal pork that I. 其实比赛的猪肉是在当地市场买的，跟练习的时候的猪肉还是有一点点分别的。You got more pork or not? Yeah, but it's weird. Very weird. Maybe I chop it a little bit more. It's very watery. 这个猪肉含水量大，我只能继续剁碎，后续再加淀粉调和。Evan 在切油条。哎，他用这个油条碎是干嘛？他切得很碎，应该炸那种葱酥一样的。因为传统的狮子头肉馅里会加油条提升口感，而苏格兰炸弹又有一个脆壳，所以我们就想说创新一下，用油条碎做苏格兰炸弹狮子头外面的脆壳。另外，我们秉着不浪费的原则，把肉馅剩下的肉皮切成丁，炸到酥脆和油条碎搭配在一起，增加口感和风味。
1 hour. Yeah. So we should get the fryer also. It's getting better, right? Yeah. But it is very watery. I think it's the texture that they want. 那个时候开始就有点紧张，因为这份猪肉是我和刘师傅2道菜的主要食材，我很担心因为猪肉耽误我们的进度。You just focus on the meat first. Yeah. Take care of the rest. 猪肉有一些问题的时候，其实 Chef Evan 也是一直跟我说，就是专注做那个猪肉，其他的我去做。I start to get all the oil ready in case. 他很好的稳住了我的心态，并且分担了很多工作，让我可以更专注的处理肉馅。How long is this? 30 minutes, the eggs? Okay. Let's get all the things, normal things out. Evan 他就是会玩的。就是在厨房做工，每天有很多你想象不了的问题。当然，这个是比赛，慌张也没有用吧，就是安安定定的去做完它就好。我们要 work together， 就是一起去做这个比赛。小廚這邊的肉已經好了。OK， 幾靚喂。OK 啊。OK，啱啱似。係啊。一個濃嘅，一個係淡嘅。夠啦。肉馅打完就可以先做第1道菜清湯獅子頭。其實我做菜很喜歡埋藏一些隱藏的線索，所以清湯獅子頭我提出了一個流行的想法，然後港廚同一時間就說，哎，那要不用老香黃？哇，我覺得他這個想法也是一流。老香黃是潮汕的老佛手瓜，它的味道是微微的酸，然後會回甘，很清甜。我們把那個老香黃打成泥，把它放到急凍裡面，確保它是定成型了。這樣子在煮的過程當中才會有一個流心的感覺。嚟啊，我整清湯。OK。清湯的獅子頭大小是75克，放進去10顆老香黃，加了冬瓜蓉。做成一个柔心，就是狮子头里面呢，还有一些馅料或者有一些内容在里面，很传统，很传统，但是传统中又有创新。啊，是的。清汤狮子头，我们做了一个老火的清汤，放了很多不同的干货海美，还有烟熏的火腿，增加它不同的层次。其实。最终狮子头的显现就是特别是汤的版本，清中求鲜，淡中求美。清汤狮子头煮的同时，我们开始制作今天第2道菜油炸狮子头。切了一些芋头，我2天要做芋头酥。我们通过广式点心香芋酥得到灵感，打算做一个蜂窝脆浆包裹在狮子头的外面。蜂窝脆浆的主要食材，我们选用荔浦芋头，把它压成芋泥，然后加入面粉、猪油进行调和。港厨做油炸狮子头的蜂窝脆浆时，我就来做内馅部分。炸的肉丸保证在50克，因为后面包裹的蜂窝脆浆只能炸几分钟。所以为了保证成品是全熟状态，我们需要提前将狮子头用80度蒸到7分熟。OK 咯。那个肉丸蒸完之后，就立刻可以包蜂窝脆浆。佢上面咁樣攣咧，炸出嚟啲花又靚。正啊，絕對正啊！It's looking more like it. 被救回来了。时间还剩40分钟。你要加速了，加速，加速。这次我做的肉骨茶狮子头呢，有一个创新的点，就是用肉馅包裹着骨头。
慢慢修整成一个排骨的形象，为菜品增添一些趣味性。他把那肉馅，然后呢放骨头，是模仿之前那个肉骨茶那个骨头嘛。但我觉得他那个还挺有想法的，说真的啊。因为传统的清汤的肉骨茶的那个 the ball 就是很大力，需要大火去煮。但是我们的这个排骨的没有这样大力嘛，所以我们就想一想说，哦，这个 size 就在肉骨茶的清汤里面，慢慢的去焖那个 fake 排骨。他用那个肉骨茶，我感觉评委们应该会很喜欢。苏格兰炸弹的狮子头其实是比较难控制的，我用的那个鸽鸡蛋比较大，这就增加了制作难度，需要更多的肉把它包起来。它不是全熟嘛，它的蛋还是会更软，更难控制。哦，它那个狮子头外面用油条碎。小厨那边也要开始炸狮子头了。炸的时候油温要190到200，只炸5分钟，因为时间太久，外面的脆浆容易炸焦。我们对于这个比菜最怕蜂巢的酥炸不起来，因为它比较难控制，怎么炸的松脆，里面很多鸡是比较困难，所以我要观察它的状态。得唔得？你要唔要試一粒先啊？個 texture。它炸那个酥还是不错的，就是关键看它里面有没有熟。下一个难题就是我们的肉心，怎么样确保那个老山王的肉心它没有破掉，没有跑出来？其实风险是很高的。你看它已经炖好了，已经炖好了。有啊，老啊！流心狮子头，流心，期待你这个狮子头。texture 好啊！哦，可以啊，炸得好漂亮啊！他们已经在试味道了。得唔得？夠唔夠味？或者烫是好事，有没有信心？有的。其实我们压力也是蛮大的，有很多的小厨给我们寄予厚望，我们只能好好的把自己想做的东西落实到盘子里面。咁我準備 play up 嗰邊咯。狮子頭組僅剩10分鐘。看到10分鐘開始，我們是很緊張，就是怕不能在那個時間以內去完成我們的菜品。小厨都快结束了。清汤部分做了清汤狮子头的杯底，放一些脆米在狮子头下面，增加口感。我们传统有一句老话叫做“一热顶3鲜”，所以我们为了保证所有的食物必须是热的，我们会将汤单独分出一份进行保温。我倒多少少啊，預防萬一。好啊。冇炸啦，都 OK 嘅。咁咯，我撳鐘喎。我們按鐘。呀，那2件搞定了。给我担心。贏啦！1 minute, let's go. Sandy. 加油啊 ！Turn off the fire. Take out one. 快搞了，兄弟！哇，快！先按0吧，喂。先按铃，不要放这么多了，你少点了。按0。Oh! You need to cover? Cover the thing. Fuck my life. It's okay. David. Let's go. 喂，2個都保溫喎。狮子頭就要燙嘴啊。兩邊都是2個版本，就剛好對上了，就有點期待，有看頭，有看頭。
我们这道菜的名字叫做狮子头的双生，我们也想给评委一个二重奏的这么一个感觉。我们是想他先吃浓郁的那个味道，他会有一个很刺激的像坐过山车的感觉，然后吃完之后，他需要一个平静的湖面去澄清他的心灵。听到声音应该是很松脆。对，就像我们做鱼头酥的时候，这个皮，哇，很香啊。对。哦。用一个玉龙丝的皮来做狮子头，我觉得好聪明，因为看着还挺像传统狮子头的这个颜色跟质地。狮子头的关键就是肉的比例，我觉得它处理得很好，吃下去的时候会觉得里面的口感很丰富。肉丸呢做的很滑、很软糯的口感，狮子头的感觉全都有了。另外一个是清汤，吃下去的感觉就是一个很养生、很干净的一个汤，两个一起吃的时候呢，就是很平衡。这个炖的狮子头里面呢，加了一个潮州的老姜黄，一般是泡茶，很难想到就入菜。中间那个你吃到甜味的就老姜黄。哦，有点像那个枣泥一样的。看见三位评审老师吃了好几口，我觉得应该味道没问题吧，不会太差吧。请评委品尝后岸陵的菜品。我们都是从我们两个厨师的故事跟背景做的狮子头。我们想三位评审看到菜品的时候，他觉得这个好像不是狮子头，但是吃下去马上知道啊，这个就是狮子头了。应该是肉骨茶吧，这个。对。肉骨茶的热汤特别重要，在一个比赛的这样的场合，它放在保温杯里面倒出来是冒烟的。我觉得这个好细心。它是白胡椒底的肉骨茶。这个算狮子头吗？把肉末去捏到像排骨一样，这个方式挺有意思的。新加坡的肉骨茶蛮有创意的，让你感觉了清炖，但是清炖有它本身的个人风格也是不错。这鸽子蛋可以，是有爆哈。哇哦！在外面看的时候，其实那个时候是很紧张，没有特别的，好像表现说不好吃、好吃，不知道他是怎么去理解我们的菜品。它的表皮加了油条，经过炸制之后，外面就会比传统的狮子头里面更加脆口，用石锅上来的温度呈现都很好。现在开始投票。看好哪个？我们不相上下，应该是小厨完胜。大厨。投票结束。Hello。现在宣布
狮子头对决结果，投票结果是3-0。哇，碾压喽！大出赢，3-0应该是大出赢。这一出，获得票数更多的一组选手是小厨，基本上大厨。我觉得我们完成了2个菜品，我都是满意的。我们要赢他们，不想给小厨组丢脸。小厨组特务 J 厨，港厨潜力股。小厨组特务 J 厨，港厨潜力股。唯一一次3-0哎。对我来说，为什么我投了小厨这边呢？因为大厨这边，我觉得肉里面呢可能差一点点肥那你吃下去的感觉呢，不是我很想要的很滑的一个口感。小厨这边呢，达到最重要的灵魂，就是本身肉的口感是什么，而且你放了你本身的个人风格在这个脆的里面。然后有一个我们想也想不到的一个食材在清汤里面，还有冬瓜，就是很养性的。其实我很喜欢养性的东西。上次吃过，你们是很厉害的，但是因为狮子头你就吃亏了。我选的是小厨，因为他是广东潮汕这边的师傅吧，他对传统的东西理解很透。它里面呢又加了梅香咸鱼、潮州的老姜黄，层次口感很丰富。我觉得这道传统的狮子头被2个年轻人演绎出来，就堪称完美。我自己觉得其实创意都非常好，而且你把握这个 Scotch egg 里面的鸽子蛋的这个流心啊，这个温度啊，时间是刚刚好。可能当大家去设计一个 set 的时候，这2道菜或者是3道菜是否1加1大于2，是否上了一张，这个我觉得很重要。所以我这次选择了小厨这边。你们这2道菜其实一些细节我是特别喜欢的，像这个咸鱼去撞这个山楂粉等等，酸咸的一些冲撞都是一直会加分。我觉得这些结构上的细节很重要，恭喜你们。好，谢谢。我觉得就是小厨的菜可能比较融合一点，然后我们的就是去了伦敦又飞去新加坡，所以可能没有那么多的融合的一个概念。身为一个厨师，很重要就是 you need to take the criticisms。终于赢了一个我们小厨人呢，我们的努力是没有白费的。我试了那么多的不同版本，是值得的。报仇了吧？我们的骄傲，争一口气，3-0，太棒了！谢谢你。大哥听到3-0的时候，你知道粤菜已经都哭了。磨好，你看他眼泪。别哭。改信了。别哭。改信了。完胜啊！这一组好看了，红烧肉的对决。我们一会儿要选什么调料？我觉得我们在挑战红烧肉，所以要选一款比较好的酱油。你有什么推荐吗？推荐，那我就一定要推荐这个海天的大师红烧酱油。这个酱油怎么样？它是专门为红烧菜系列调制的，它有独特的搪塞工艺，上色特别的红亮好看，不发黑不发苦，而且还加了甘草的配方来调和。冰糖和甘草的搭配呢，自然回甜，形成一种独特的复合风味，能够让这个红烧肉咸中带甜，甜而不腻，口感顺滑，层次丰富，这样子颜色跟味道就都到位了。好的，我们就选择它吧。好。红烧肉这一道菜是全世界都是很喜爱、很有魅力的一个食材，做法大同小异，需要完美去发挥出肥猪肉的魔力，做到让人一看都会饿的一道菜。我觉得做到那个效果，
其实是最重要的。因为我是做西餐的，所以我主要负责把肉处理得干净漂亮。梅姐呢，则是负责处理红烧肉的配料。传统的红烧肉，我觉得它有一个最大的缺点，就是猪皮下方紧邻一层厚肥膘，它的油脂性太大。我就想到说是怎样去保留这个红烧肉它的胶质感，但是不想这么油腻，所以选用的是一个甲鱼的唇边，模仿成猪皮跟它的油脂的那个部分的胶质。但是裙边是没有连在肉上面的，那不分解。那你要怎么做到连在一起？我是用了西式的方式，抽真空的技法，让它把肉用很高压力的让它粘合在一起。然后85度蒸至10分钟，因为甲鱼裙边加热后会有一层黏膜，可以粘在肉上，最后再去掉真空袋，加上葱姜料酒，由100度蒸至30分钟。将肉蒸熟定型。因为红烧肉它是一个米饭杀手，所以我要蒸一锅米饭。但是我会觉得这个米饭它代表了什么呢？它代表了这种清甜，所以我加了那个海天的白醋，一点盐跟糖去提鲜，就让我们的那个米饭也可以尝到鲜度。然后去跟我们的这个五花肉那么重口味的一个菜，去达到一个平衡的状态。我觉得大厨煮的红烧肉一定就是会做一些巧妙的搭配，但是红烧肉它会把味型做得很好，那小厨呢，我觉得他一定会稍微放开一点。哎，斌哥，我看他那里食材还挺丰富的，有蟹，有个瓜，但是我看他也有用猪肉啊。我们今天并不打算用猪肉来做五花肉，我们对传统的红烧肉进行了一个创新。红烧2个字没有什么挑战性，肉，我们就从这个肉开始去解析红烧肉。红烧这个味型其实已经被定得很死了，所以我把重点放在了肉这里。它不一定是大众认知的一个猪肉嘛，这个不是肉的红烧肉，但是你外观得跟红烧肉一模一样，做出它的样子。对，我就是想要去挑战一些跟传统认知不一样的。为什么说红烧肉一定要有猪肉呢？是不是？我要做一块海鲜的一个五花肉，我会用花椒工来模仿猪皮，它的口感比较爽脆，比较像猪皮。切好的花椒工给它用生抽上色，让它更接近猪皮的颜色。扇贝吗？那白色的？好像代替奥黛，那肯定是要做一个组合。我用奥黛来仿这个肥肉部分，奥黛跟肥肉口感真的是很接近的。你看，它切的比较方正，它做那个五花肉那一层油脂。那么这个瘦肉部分，我选择用松叶蟹的蟹肉来代替它。蟹跟红烧肉搭配挺那个天马行空的，因为蟹肉跟瘦肉一样有丝状和纤维感。但是呢，光用松叶蟹不行，因为松叶蟹的肉比较嫩。干贝，所以我就在里面加了一个干贝丝，加进去的时候，那个口感就很接近那个瘦肉了。它应该是把蟹肉当成是像红烧肉那个瘦肉的地方，但是怎么把它固定？哇，用猪网油了，它这个应该是要包起来了。对，它可能就是把它，要不然就一层层，要不然就整个就包。对。因为我们五花肉正常是有2层肥的，在包的过程中，我还刻意是一层奥黛是比较厚，一层是比较薄，就最大的去还原我们五花肉的一个口感。好牛啊！是做回一个象形的五花肉，用不同的海鲜组成。真的脑洞大开了，像不像五花肉？因为上一次他做那个是生腌那个虾嘛，对，这次五花肉有想法。怎么小辣椒那边看着也在煮五花肉？我觉得小辣椒它猪肉应该是用来做酱汁，熬出那个猪肉的香味，然后再去煨这个海鲜。哦，
我要用这个猪五花来炒一个红烧肉汁，因为我们的海鲜五花肉是没有肉香味的，那这个汁就必须有足够的肉香。我在里面加入了我做的一个汤底，因为我用了大骨汤还有猪蹄嘛，所以它就会有着很浓烈的猪肉香。搭配猪五花炒过之后，肉香味就会更足。你觉得他们会加辣吗？我觉得应该会，辣味的红烧肉的话比较特别一点，更解腻，而且我做的这个肉汁儿是川味的，它不是特别甜，我就不喜欢那种负担很重、很腻的口感，所以我进行了改良。然后这个肉汁儿我是给它小火慢炖，这样出来的香味会更醇香。对，他们会不会准备白米饭？如果这次能配白米饭，我觉得很加分。因为我们做的是一个海鲜的红烧肉，所以它不像我们传统红烧肉那么有油腻感，所以我们就没有去配米饭这种碳水类的，反而是配了一块素的冬瓜。因为冬瓜会出水，破坏原本酱汁的风味。这个汁我炒了2锅，第一锅是给咱那个红烧肉浸汁儿，然后第2锅是给冬瓜浸汁儿。你做几颗啊？我估摸着能够做出个10颗、8颗、10颗，可以，还不错哎，我觉得可以吧？像一块肉。它就是。你包了几个啊？怎么啦？包了几个？没有你的份的。为什么？没时间了。那可以的。可以。我们去看看那边吧，看看他们到什么味道。支持一下机器人先。哇 ，hot！ 你来切，我来绑。哇塞，太标准了，还用尺子。这个红烧肉我切成3.8厘米的大小，它既可以保持一个好看的形态，又能入味，然后一口咬下去，皮和脂肪还有瘦肉可以同时融化在口腔里。最后，为了保证它更牢固一点，我们也采用了东坡肉的一个做法，就是用稻草去捆绑。因为这道菜最大的问题就是时间的一个把控，但因为我们整个比赛的时间是缩短到120分钟，所以我们想在怎样去达到肉质一个酥乱的状态下，包括还能入味儿，我们决定用3种锅来处理红烧肉。我们先用高压锅炖12分钟，然后把肉放到另一个汤锅里去处理，因为这个汤锅里面加了啤酒和红酒，这些酒里的乳酸和果酸可以软化肉质，同时为红烧肉增加了一层复合的味性。炖煮4、5分钟之后，就快速转到砂锅里面去，小火慢炖，让它进行2次凝焦。通过这3道工序的加工，红烧肉既可以软烂入味，又会拥有绵软的胶质感。勇哥，你蒸老口饭那个汁给我，不然跟你没完了，真的啊！不够，我有汁行吗？排队。排队，按年纪还排不到你，还年纪有排不到你，我告诉你。对呀，你这个小孩子，验体重也轮不到你。2个加起来够了啩？体重还有多久？30分钟，卖个30分钟。好。为了搭配清甜的米饭，我切了一些马蹄粒、笋丁，还煮了一些云南的甜蜜豆。这3个食材其实是那个蔬菜里面相对是清淡的，我会把它们铺在米饭上面。这3样食材既有清甜的味道，也有爽脆的口感，可以很好的化解脂肪的肥腻。怎么看这边？这边用海鲜去做，我觉得挺有意思的。我包差不多了。我这好了，你看一下颜色呢？看一下颜色，我先把它滤起来。可以 ，OK， 漂亮。熬好的肉汁儿，我们先把它过滤出来，然后把浸过汁儿的冬瓜也给它捞出来。等最后和海鲜五花肉一起收汁儿。可以了。汤在这儿哈。
闻到香味啦，好期待！哇，不够啦，不够啦，有一点别吃了，哇，吃了，不够了，流口水了。哇，好好吃哦，是不是？尝不尝一尝？想来尝。好吃吗？好好吃，我让我来点饭。对面有饭可以扒一碗吗？你？梅姐，你们的米还有吗？你要蒸好的没蒸好的？给我舀点米饭好不好？吃啊！我们做的太香了，忍不住了，自己先干起来了。你过来，给他一口吧。管饱管饱。多来点。你们都饿了，不能浪费，不能浪费。这真的有点过分了。哎呀，小辣椒太松弛了，我也想我这么松弛。还有12分钟，刚刚好，肉差不多了，我来收汁儿。这道菜最后的点兵之笔一定要加醋，加的是海天的苹果醋和意大利黑醋，因为醋也可以平衡你的整个菜的味型。你要到最后收汁的时候再加，因为之前加的话就挥发掉了。我炸了一个干葱酥来搭配红烧肉，其实这是闽南人红烧焖的东西的一个吃法，就是它会加一点葱的东西进去，会让我们的那个肉香会更明显一点。葱油，哎，我觉得挺有意思的。做红烧肉就是加一些其他味型进去。然后我是一直用了一个温度计来去测一下我们的油温的，就是150度左右的这个油温，你温度稍微一高一点点，就很容易会炸成是苦的。我要开始炸了。香。香吧？香。最后10分钟，我们就是把海鲜五花肉裹上玉米淀粉，先炸一下。哇，是那个味儿。是那个样子。是那个样。对了。再用熬好的肉汁去给它收汁儿。这块肉的妙点就在于你细嚼之后，海鲜的味道被带出来，有很明显的味觉冲击感。我们后面去收汁，整个过程都很流畅，做得很完美。做完之后，我觉得是很满意的。先放冬瓜，1块冬瓜，1块肉。我们还要准备一个手指柠檬，它会更清新，口感更丰富。然后再加上一点点泡的青柠，整体比较素雅一点。一站就这样看了。那边红烧肉在摆盘喽。你先稍等，我把那个葱给摆一摆啊。我差不多了啊。3分钟，走。来，可以了。精彩，这两个都做得很精彩。红烧肉，其实我觉得挺有意思的。对，家常菜。不过在这里出一个红烧肉还是有挑战的。去年帅大厨那个还是挺有记忆点。红烧肉其实，在江浙这一带，每个地方的红烧肉还都是不一样的。对。还有那个江南那边呢，会做一个捆肉，红烧捆肉。出锅的时候，这个肉啊就在菜里。对，我觉得一个就是传统那种红烧肉，第一个给它的这种测试就是我会碰一下它这个碗，如果它还在抖的话，哎，是有希望的。我猜一下 ，Vicky 呢，我觉得他更喜欢创新一点的。那荣叔那肯定喜欢传统一些。哎呦，我们现场揭秘哦。这道细海橙蒸，一口焖，用不同的海鲜来做，然后呈现出整块五花肉的一个口感。
一口闷下去，先有红烧肉的软糯，再有海鲜的鲜甜。我们一直想要告知评委说，这个必须得一口吃才能有这种五花肉的层次感。后面我们看到评委都已经拿刀叉的时候，我跟小辣椒两个就真的心咯噔了一下。什么？它是海鲜为主的，它就是调了个肉汁，它是一个红烧的海味的一个搭配，它的每一个海鲜去取代红烧肉不同质地的部位，是很大胆的一个创新。请评委品尝后岸林的菜品。哇！在传统红烧肉基础上做结构创新，保留味型的情况下，迎合健康饮食，让年轻人无负担地爱上红烧肉。哇！一看这样的方式就开胃很多，我自己觉得，哇！我觉得这个汁要来一点点吧。好。第一眼，它的呈现方式很好，绿色和红烧肉的酱色形成了一个对比。这个看着香哎，拿出来的第一眼就让你有食欲。这个就是捆了，对，捆过哈，对，这个你可以退了，啊，哦对，这个要碰一碰，来，喝个。哎，但我好像没看到甲鱼裙边啊。它应该是绑了在里面吧。3位评委在吃我们的菜品的时候，一直在找哪一块是甲鱼的裙边。难道是在米饭里面吗？或者哪里？我觉得这是蛮有意思的一个环节。上面，对，应该猪肥那部分应该是甲鱼裙边吧。这个，你看，哦，就这里，这挺有意思的，这个感觉是，而且很香。他做了一个我很喜欢的甲鱼裙边在上面，或者本身应该有的猪皮口感啊，做得好到榕树的猜不到这个是不是猪的本身一个猪肥。第一口下去的时候，就是猪肉这种软糯口感嘛，甲鱼裙边煨的火候也很到位。当时还没吃出来是甲鱼的裙边啊，这道菜真的是把一道家常菜做成了不寻常。馅。现在开始投票。哇，我就一直在喘气，我就非常紧张。今天这个菜是我和青州都觉得比较完美的答卷。老师们好。老师好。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红烧肉投票结果是2比1，2比1，应该是2比1，2比1。这局应该2比1。3比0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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谁呀？3比0。获得票数更多的是
红烧肉大厨。我对这道菜还是很有信心。我们的菜没有输的理由。遇强则强，就是想去赢它。获得票数更多的一组选手是小厨、小厨、大厨、大厨曹世全。他就这样离开了，哇，真的好残酷啊！眼泪自己掉下来了，我会觉得很不舍得他们。2对2被淘汰的选手们，你们将面对的是。哇，情况不简单。大家好，我是张家玉。内地朋友港剧看很多，都知道剧中的教师晚上回到家，家人都会来句要吃咩吗？今天就用海天的大师红烧酱油来给大家做这道赤肉王炒沙子面。要用到沙子猪生面、洋葱丝、银芽、葱端、韭黄和白芝麻，还有薄盐、生抽、雪里糖和这道菜的点睛之笔海天大师红烧酱油。首先我们煮面。这道菜最讲究的就是酱香和施加感了，先加生抽、糖，最后加入海天大师红烧酱油，搅拌均匀。它是大厨工厂，酱香醇厚，红亮不发黑，能够充分的提升菜品的鲜香味。这道赤肉王炒沙子面就完成了。最后向大家推荐海天的这款大师红烧酱油，120天原晒正样，酱香醇厚，酱身糖式工艺，红亮不发黑。不止炒面，红烧菜系用它，在家也能轻松复刻节目同款菜。每周3、周4来腾讯视频看《一饭封神》第2季，12点 SVIP 更新 ，VIP 次日12点抢先看1周。每周5 12点 SVIP 惊喜加更，看更多正片未播精彩内容。每周6 12点 SVIP 更新会员专享衍生一饭小馆，畅聊正片幕后。每周日精彩衍生一饭家常菜，看大厨教你做家常菜，更有各种精彩花絮不定期放送，不定期惊喜直播等你解锁。中国味道匠心酿造，本节目由400年正宗中国味海天独家冠名播出。尝美味享优惠，封神餐厅订得到。本节目由让你顿顿都封神的美团团购联合赞助播出。小象超市30分钟快送超市，感谢节目官方食材供应商小象超市赞助播出。一饭封神尝百味，一杯宫酪品匠心。本节目由一口爱上中国味的宫酪酸奶赞助播出。好水煲好汤，好水煮好饭。本节目由每一滴都有源头的农夫山泉赞助播出。Como 管家厨神到家，本节目由一句话就能轻松做好菜的 Como 全屋智能赞助播出。一饭封神更懂美味，麦麸迪解码天性更懂犬猫，本节目由麦麸迪指定赞助播出。卫龙高鲜牛肝菌魔芋爽，鲜香爽，本节目由卫龙魔芋爽赞助播出。来一瓶万益蓝小蓝瓶益生菌，吃喝封神好搭子，本节目由万益蓝 Wonder Lab 指定赞助播出。一饭封神正版授权小游戏，加入一饭封神小厨神，秀人间烟火气。一饭封神2联合微博发起多地文旅送食材上一饭封神活动，多地文旅官微热爱美食的朋友们都积极投稿参与，十分感谢大家的喜爱与支持。一饭封神2联合微博发起一饭封神2观后感活动，上微博搜索一饭封神，进入话题页参与活动，将有机会解锁精彩福利，快来分享你的追踪观后感吧。我认为能够体现一切中国特点的饭菜都是宝藏。中国太大，地理环境、民族、气候有太多的不同，造成了千差万别。努力地品尝到更多的味道，这就是一个打开中国食物宝藏的一个过程。上微博进入一饭封神话题页，为你喜爱的厨师打 call。上微博参与一饭封神话题讨论，获取更多独家精彩花絮。上微博参与一饭封神2二创大赛话题讨论，赢取更多精彩福利。上微博参与一饭封神2观后感话题讨论，分享你的节目观后感。关注新浪娱乐，精彩内容早知道。下载网易小蜜蜂，看更多年轻人的朋友圈。超1000万留学生都用有道词典 AI 同传。上1点资讯，了解节目更多精彩内容。西窗竹 APP 品味中国诗词之美。上知乎参与一饭封神2问题讨论，参与知
知乎剧综圈子活动，解锁惊喜好礼。上百度 APP 搜索百度娱乐 ，get 更多娱乐精彩独家内容。上百度搜索《一帆风神》第2季，精彩内容尽在百度百科。上新浪新闻客户端搜《一帆风神》，看节目更多精彩内容。看新闻用 Zaker， 关注最新节目资讯。中华万年历 APP 陪伴成长，记住一生乐趣，就是检验这些创新最好的地方。一帆风神它更像赛会制的比赛。哇，这是什么？这是要干什么？一个厨师在这个场地里，他都容不得半点差错。黄豆酱需要一个 OK 泵。喂，着火了！一点点失误，可能你就往前走不了了。不好意思，你的结果是出局。这个结果反而是我不能承受的结果。上微博参与一帆风神话题讨论，分享你的节目观后感。更多节目精彩资讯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独家社交媒体平台微博，首席合作媒体新浪娱乐、微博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你的结果是录取。对吧？我觉得《一帆风神》让更多的年轻人爱上烹饪，让他们去想怎么用食物表达自己对世界的看法，这就是对中国美食巨大的贡献。